美国跟中国的关系有没有机会重新重启沟通对话哦？至少在日本的部分，看起来习近平是想要先把美日之间的所谓同盟啊，密不可分，中国也来有一些不一样的来插手吗？习近平频频打被形容叫做琉球牌，冲绳。在这里有青年福州展开寻根之旅哦，预计这个2023寻根之旅夏令营不断的展开，近日也在福建的福州登场。他说哦，他在福州工作的时候就知道福州有琉球馆，有琉球墓，跟琉球也就大家熟悉的这个冲绳呐，交往渊源很深。当时还有闽南人36姓。流入了琉球。那冲绳知事郁成丹也说，我以我到访为契机，他到中国去访问，掀起在中国寻找琉球遗迹的风潮，会非常感激。当然琉球啊，冲绳啊，除了有美国驻军，他当然最重要的观光资源是非常需要一些挹注的。所以当中日的舰艇台湾海峡对峙了吗？听起来这么恐怖，没有，其实是避台风了。这有台风因为接近的关系，所以呢日本海上的保安厅包括POH31啊等等这些多间的这个航号哦，在6艘巡航舰以躲避台风为由进入了台湾海峡。当时就有新闻显示说有6架对6架，引发中国军舰对峙等等。那日本的解释很清楚，就是避台进入进入了这个港口哦。那明明琉球那么多基地到底为什么？那当然有各种联想啦。但是中国跟菲律宾呢，也为了仁爱岛礁的争议，现在加温当中。王毅这个时候跳出来批评美国喽，在中国跟东协努力之下，南海局势现在要稳定啊，要一起往经济发展来携手啊。结果美国呢，现在却在煽风点火，借着仁爱礁的争议在挑动是非。那么甚至呢，他公开的再促南海行为准则能够定出来，到底谁在违反这些国际准则呢？专家分析啊，其实也是要为了削弱美国跟新加坡的关系。这个新加坡政治学者庄家颖他所说的话，王毅好几次提到快点推进南海行为准则呢，又就是也跟大马啦、柬埔寨这些啊，跟新加坡啊这个安全关系，就是要对于美国的一些介入来做一个划分切割的动作。那南海问题最新表态呢，中国政治员张思南的分析认为在告诉美国什么？当美国试图把中国塑造成东南亚不可信任的敌人或者是一个破坏者的角色的时候呢，美国告诉大家他才是领导地位。王毅则是反过来告诉他说，美国你在借着仁爱岛礁破坏和平跟安宁，那而是相反的，中国正在透过合作跟对话创造互信跟安全。那么解决南海复杂的矛盾不必用美国来插手。他暗指美国，其实也不是暗指，是明指，是美国反而在挑事啊。所以当我们看到安华马来西亚安华首相，他现在刚刚昨天经过的6州的选举之后，算是险胜胜利，选举获得了一个胜选的这个机制啦哦。但选举制度非常的比较相对复杂。这个王毅在选前特别去见了马来西亚总理，被形容昨天我们在分析的时候认为是有帮忙拉台选情的味道的。那后来获得了胜选，那当时安华就特别说欢迎中国企业扩大对马来西亚的投资，王毅也表达愿意跟马方分享超大的规模市场的机遇。所以呢，马来西亚的6州议会选举安华执政联盟获胜，这次选举被视为是安华执政的考试了哦。那其他在野党呢对他的攻击，当然也有说他是亲中啊等等，反对派继续控制的是这几个不同的州，但是在这个席次人数上面，安华还是占了上风。所以呢，王毅在中国的外交的策略上面是马不停蹄，继续在东协这里走动，跟马来西亚之后呢，见了面之后立刻转到了柬埔寨，见了洪森啊、洪马内啊。那这当中的会议里头就宣告大家说还要巩固两国全面的战略伙伴关系，而且造福两国人民。那么柬埔寨政治学家就说了哦，洪马内上任之后第一次的出访有可能就会到哪里呢？中国。中国对于柬埔寨的重要性不是其他的国家能够轻易改变的。而洪森的儿子呢要接任总理，柬埔寨有一些不同的争议，尤其是美国啊、中国反对党烛光党啊，就因为技术细节等等被禁止参选哦。美国、联合国、欧盟就相继谴责啊，但批评人士就说洪森打造了一套
掌控柬埔寨的系统，换新的领导人也不会改变啊。但当中是不是也有美国的反对，影响了其中选举的制度的可能性？亮哥怎么看？再从美中国跟琉球之间的关系来列解美日之间的同盟吗？我这个也不容易啦，因为琉球因为日本政府只拥有管辖权嘛，可是他所拥有的对外外交也大概只有民间交流、经济、社会、文化这些事务啦。那对于军事政治，他基本上不太介入。是啊。那有时候完全是那个玉成丹尼他个人的立场的发言啊。他当然就是反对美军继续把基地放在琉球，他认为会变成这个前线嘛。他是反对的。然后如果美国以琉球为基地来介入台海战争，他也是反对的。事实上他刚去北京嘛，那中国大陆也给他很高规格的礼遇了啊。不过我觉得最近这个东海到这个东南亚这一带啊，确实变数很多了，因为美国做的动作也蛮多的。比如说你这里举例的，因为我们还没有看到美国怎么布局要去越南啊，因为拜登突然表示他要去越南啊。那我们也知道东南亚对中国比较有意见的就是菲律宾跟越南嘛，那尤其是南海的争议啦，因为中国大陆的南海行为准则已经到了最后拍板的阶段了，那目前可能只有菲律宾还没有搞定，那大家也知道前天吧发生了一个事嘛，就是马尼拉湾的填海工程，突然之间小马可是推翻了前总统杜特地的决定，是中国大陆已经得标了，那个时候那个中国交通建设集团就已经被美国制裁了，可是杜特地不管，他说我们不管美国的制裁，我们还是让中国来做，那个标案大概是6亿4000万美元啊，那结果现在小马可是决定把它停标啊，那这个恐怕会涉及司法诉讼，我认为中国会胜诉啦，可是就是造成一个非常不好的气氛啊，因为美国制裁中国的企业有700多家，那这个是意味着那700多家都不能到菲律宾吗？不，因为这个是一个指标性的事件，就是小马可是推翻了杜特地时代的一个中非的合作案嘛，那现在杜特地显然就是他的意见，就认为说菲律宾不能够一面倒向美国嘛，因为小马可是你一月就去北京了嘛，那到现在为止经济好处都没有实现啊，那中国大陆也说我准备好了，你只要不要跟我吵那些有的没的啊，比如人爱交啦一大堆啊，那我们随时准备要去菲律宾做投资啊干嘛的，可是现在这个事件我认为就会让一切都停下来哦，不，因为中国大陆到底哪一家企业未来可能又进入美国的黑名单，不知道。而且坦白说，他去做基建或者去做投资，可能都是国有国营事业。能承接那么大案子也没几家啦，都是国营事业带头的啦。嗯，那可能你不知道美国什么时候会来制止啦。没错啊，因为中国那个交通建设集团，就是因为他在南海做填海造陆嘛，那美国就认为说你介入了军民合作嘛，所以他就制裁你啊。所以我觉得这一些变数，坦白讲都还在发展中啊。我跟你怎么看，昨天你也认为啊，王毅到马来西亚其实是帮他做站台啊，帮他拉台联选情，后来也胜选了。我第一个时间就是做这样的判断，就是基本上是马来西亚总理安华拜托中国大陆派人来站台，当然也不能讲那么白啊，不能光去啊，所以总该槟城跟雪兰莪都是华人，对啊，而且人口最多的地方啊，而且更重要的就是说，总不能光去那边啊，也要假装哦找一下新加坡、柬埔寨当红花要绿叶配嘛。辛苦的是什么？辛苦的是王毅啊，对啊，王毅又风度翩翩啊、哦。我想，马来西亚的华人应该会非常喜欢王毅哈、哦，去到访吧哈、哦。那王毅讲话也非常的得体哈、哦，他也没有说我跟选举有关，对，他就他讲两国的合作，哎，对，我们加强合作，那这样一讲的话，安华的竞选团队就可以去做文章了嘛？哦，这有点像说这个赖清德去美国，那如果跟贺锦丽哈去巴拉圭合照一张照片，那赶快回台湾马上宣传了，一样的道理哦。对，所以这一次安华在竞选的话，他本来是处于劣势的，尤其是在在整个
雪兰莪哈是属于劣势的啊，这一次翻盘，因为他们每一个州政委是内阁制的，所以席位是很重要的。投票前的民调都是他输的，对，他都他输的啊，所以表示说这个他打中国牌是成功的啊。本来这个小马可斯也想打中国牌了哈，但是他有好多钱，他们家有好多钱，在美国被冻结哈，所以美国对他有很大的谈判筹码。他本来今年年初去访问中国大陆是为了菲律宾的经济发展，那后来美国要他弄出很多的基地来控制这个巴士海峡，中国当然就会不高兴嘛，哈，那这样一来的话，整个经济投资就冷却下来，所以中国就弄得耐焦，那所以两方面就开始有一些啊，这是没办法的事哈，因为国际势力介入嘛，哈，小马可是只是说，跟蔡英文一样，反正我只能当一任啊，当完就不是我的事了、啊、哈。先把他家的财产拿回来比较急一点了、啊。对，至于琉球哈，或者叫冲绳哈，在国际法上100%确定，没有任何证据可以证明琉球是日本的主权领土，没有，真的是没有。所以中国大陆打这个牌还是稍微客气一点啊，如果悍一点的话，到联合国提案。我们来决定琉球的主权地位，命运未来是谁的、啊他真的法律地位未定论，那国际法上没有任何证据可以证明是他的，那是美国把管辖权移交给，这个，日本，但是并没有，美国本身没有主权，他没有办法把主权移给，而且波茨坦公告也说琉球不是他日本的主权领土，日本主权只限制在四个岛，其他的要归他必须要。同盟国同意，那现在联合国取代同盟国的地位了嘛？所以只有联合国有权利决定。美国也答应说要交给联合国决定，但到现在为止，美国都不提。哎，没有。那以前中国大陆想跟日本关系很好，不想吵这个话题，所以看得出来中国大陆开始在打这个牌，没有错了哈。的确，当时琉球王国还在的时候，跟中国哈，当时从大明帝国时代啊，是来往非常的密切哈。那现在这个习近平开始来谈这个琉球问题，我觉得是有意义的嘛，也让日本人知道哈，这个当朋这个所谓的朋友来了有老酒哈，豺狼来了就有猎枪哦，所以这个没办法，这真的是从这样打这种牌了。是教授怎么看在南海这里中美的对竞争？第一个我想要补充一下关于马来西亚那个情况哈，其实我倒不认为。王毅去跟马来西亚这次的选举有那么密切的关系，因为第一个，这次马来西亚这个执政党其实他是席次是减了不少哈，他最后得到的席次是减了不少，他是维持了在这个雪兰莪跟槟城这两个州的过半数，但原来他在雪兰莪州是1/3的席次啊，原来其实席次蛮多的。民调本来选前民调是更惨啊。对，那第二个就是说，因为现在在马来西亚所有的华基政党都在。执政党这边，包括这个所谓的民主行动党，包括这个马华公会，都是在执政联盟里头，所以他没有必要特别去加强对于华人选票的争取。虽然说的确在马来西亚华人很多是对中国大陆是很有认同感，但是这一次选举里头，其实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华人选民并不是关键，因为这一次主要是这个执政联盟跟所谓伊斯兰的这个联盟。所以它关键是在伊斯兰的选票，就是这个马来人的选票怎么流向。那当然，我觉得王毅去访问这三个国家，当然最重要的影响应该还是在所谓南海行为准则。因为第一个，这个是王毅他本人的一个 pet project， 就是他非常积极在推这件事情，而且的确在2016年在他的大力推动下，才有了一个初步的成果。第二个就是说，未来这个行为准则会不会拘束到美国？这个当然现在是一个很关键的一个争议的焦点了。但如果能够拘束到美国，当然中国大陆就赢了嘛，因为他希望就是说，美国既然是这个地方最大的一个海最常频繁走动的一个外国的海军，当然他应该受到这个行为准则的拘束。但是美国当然反对，所以很多国家有一些国家就是会在这里头去反对哦。可是如果这个行为准则要能够得到，就是中国大陆希望得到他所得到的这个希望的结果，当然就需要把美国纳进来。第二个，这个也可以展现中国大陆在东南亚的一个影响力啊，就是他能够让这个行为准则最后通过，这等于不管是他的形象或实质的影响力都会大大的提升。所以你看，在新加坡的这个学者讲的，其实他所谓的离间美国跟新加坡，其实关键也是在于对于南海行为准则的一个态度，因为新加坡一直是很积极。推动这个，认为说希望能够推动这南海行为准则，
所以我想我们应该要看王毅的这个影响力，最主要还是看到南海行为准则这件事情上。是，美国也要选举啊，但只是比我们晚一些些，但是选战的议题持续在美国内部发烧。